在动漫《凡人修仙传》中，韩立与温天仁被吸入阴冥之地后，因受绝灵之气影响，均无法动用法力。那么，温天仁究竟凭什么能与韩立在暴风山半山腰相遇呢？温天仁与韩立的那场大战堪称经典，动漫也对原著内容进行了一定改编。然而，一旦进入这绝灵之地，任你有通天手段，也难以施展。暴风山之所以连元婴修士都无法攀至山顶，主要是由于3重阻碍：阴风、阴兽与灰雾。前两者在动漫中已有展现，而灰雾则仅由韩立口头提及，未作详细说明。根据原著，此物具有迷幻之效，能扰乱心神，使人不知不觉陷入幻觉。韩立能够攀上暴风山，得益于从梅宁身上获得的7大精粹灵气之一通灵之气，借此恢复少许法力，才得以打开储物袋，取出提魂兽、灵犀佩以及用高阶兽皮特制的皮衣。原著中，韩立渡过迷幻雾时，还借助了极阴所赠的婆罗珠，并分给了梅宁1颗。这里再提下，梅宁通玉凤髓之体孕育的通灵之气，是在其筑基后体内才能孕育出那么一丝，并且必须要自愿的情况下才能传给另一方。如果强行吸取是无法获得的，并且这种体质终身也只能孕育这么一丝，后续无法继续产生。若是在此之前失去了处子之身，通灵之气也会自行散去。此灵气虽然对女子本身没有任何功效，但是可以让得到它的男子洗髓易精，修为大进。而温天仁能在阴冥之地走到这一步，则主要依靠其身上的宝物。他被韩立击杀后，腰间被发现有一条4象盘龙带，动漫中紫菱也曾简单提及，这是一件难得的异宝。此腰带原著中提及镶嵌有避风、辟火、避水、避尘4颗奇珠，同时具有安神定魂之效，这应是温天仁能抵御阴风和灰雾的关键。此外，他所穿内甲也提供了相当的防护。至于应对阴兽，动漫为温天仁增设了一身不俗的世俗武功，既增强了人物魅力，展现其过往经历，也赋予他在绝灵环境中对抗阴兽的能力。但仅凭武功似乎仍显不足，毕竟韩立修炼的世俗功夫层次更高，却仍需依靠提魂兽化为金刚才得以登顶。下面结合具体情节进一步分析。韩立与梅宁结伴同行，梅宁几乎全程需要韩立保护，一定程度上增加了登山的难度。韩立起初不愿带他，直至梅宁愿意度予一口灵气才应允，可见梅宁在途中确实需依赖韩立。反观温天仁与紫菱这一对，据紫菱所说，他最初坠落的位置较为安全，后来才与温天仁相遇。由此可推测，他们的登山路线可能比韩立更为平缓，遭遇的阴兽或许也相对较少。此外，紫菱在后续与韩立同行时，曾将梅宁护在身后，持剑应对阴兽，说明他本身具备一定武功，在途中能为温天仁分担部分压力，相当于一个助力。综上所述，温天仁能抵达半山腰与韩立相遇，既是凭借4象盘龙带等宝物对抗阴风与幻物，也因有紫菱相助，路线可能较为顺利，再加上自身不俗的武艺，方能在这绝灵险地中走到此处。乱星海之所以叫乱星海，就是因为它够乱。温天仁宛如一颗表面璀璨却内里满是苦涩的流星。他身为6道极圣的传人，这本该是无上的荣耀，然而实际上他却只是师父炼制身外化身的容器，从一开始，他的命运就被师父无情的掌控，如同被丝线操控的木偶。作为乱星海结丹修士第一人，师父的强大在给予他一定地位和实力的同时，也促使他形成了骄纵自傲的性格。前期，他曾帮助化名利飞羽的韩立逃离内星海，这或许在当时是他不经意间的一个举动，但也在无形之中与韩立产生了交集。而后期，他垂涎紫菱的美貌，强行将其留在身边，这一行为无疑为他与韩立之间的冲突埋下了伏笔。
当韩立为袁瑶护法时，温天仁询问韩立加入逆星盟，被韩立果断拒绝。温天仁的恼怒可想而知，他和韩立都自认为是元婴以下第一人，一场激烈的大战就此爆发。在交手中，韩立将自己的底牌尽数使出，双方都展现出了惊人的实力和顽强的斗志。之后，两人又在阴冥之地展开决战，那是一场生死攸关的较量，每一招每一式都充满了危险和杀机。然而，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温天仁最终被紫菱抢了人头，结束了这场战斗。温天仁的身世悲惨至极，他只是师父的备用分身，一生都在苦苦找寻摆脱师父掌控的方法。即便他努力修炼，在乱星海闯出了一番名堂，但始终无法挣脱师父那无形的枷锁。临死前，他依然陷入师父的阴影之中，就像一只被困在笼子里的鸟，即便拼尽全力，也无法飞向自由的天空。他外表光鲜亮丽，是众人眼中的强者，可实际上，内心却充满了痛苦和无奈。不过，温天仁的剑魔却让人印象深刻，直接达到了顶级水平。这或许是他在这个世界上为数不多能让人记住的闪光点。那精致的剑魔仿佛在诉说着他曾经的辉煌和不甘。但无论剑魔多么精美，都无法掩盖他悲惨的命运。他就像一颗被命运捉弄的棋子，在修仙的棋盘上无奈地移动，最终走向了那注定的结局。韩立和温天仁的结丹巅峰大战直接引爆修仙圈。这场战斗不仅是实力的较量，更是散修逆袭与魔道二代的终极对决。温天仁是谁？逆星盟少主，号称元婴之下第一人，法宝多到能开修仙界，拼多多，结果却被韩老魔用金雷烛教做人。温天仁的超能力 vs 韩立的技术流 Enjoy the Summer。温天仁作为逆星盟少主，出场自带富二代光环，随手一掏就是顶级法宝，甚至能召唤6个分身，各司其职，攻击、防御、治疗、幻术，堪称修仙界6边形战士。而韩立呢？一个散修，靠捡漏、种田、炼器一步步爬上来的技术宅，手里最值钱的金雷烛还是自己种的。这场战斗本质上就是氪金玩家和甘地的终极对决。但韩立最可怕的地方在于，他从不硬刚，而是以巧破力。温天仁的6级真魔功看似无解，但韩立一眼看穿关键，先干掉治疗分身，否则拖下去必败。这种战斗智商，才是韩立能在修仙界活到现在的核心原因。金雷烛，韩立的反魔外挂 Enjoy the Summer。温天仁修炼的是魔功，而韩立的金雷烛恰好是魔道克星。这就像在游戏里，你一身神装，结果对面掏出一把属性克制武器，直接让你破防。韩立不仅用金雷烛破了温天仁的魔功，还借此逆转战局，逼得温天仁不得不拼命。更讽刺的是，金雷烛原本是韩立从紫菱那里得到的边角料，结果靠涨天平培育成顶级法宝。这再次证明，韩立的种田流修仙法才是真正的版本答案。别人靠爹，他靠种地。陷入幻境的韩立 Enjoy the Summer。温天仁最想不到的是，他觉得是稀罕宝物的金雷烛，在韩立这有一大堆。于是，在韩立无数青竹风云剑形成的金珠巨雷阵暴击下，加上阴冥之地的巧合现实，温天仁祭出了8门金光镜，将韩立困住。在8门金光镜中，韩立面临是的一关接一关的挑战。玄谷等人限时返场，观众是惊喜了，又能见帅哥。韩老魔却汗流浃背了，以前跟自己交手过的8个对手，这次要一起来暴揍他了。好在韩老魔及时发现，这不过是幻觉，毕竟温天仁不可能知道他与谁交手过。所以欲知老魔如何破局，还得再蹲下一集。韩立和温天仁的这一战，不仅是法术对决，更是2种修仙哲学的碰撞。温天仁代表资源碾压，韩立代表技术逆袭。而最终，韩立用金雷烛和战斗智商证明，在修仙界，甘地也能吊打氪金大佬。
这场战斗的最终结果表明，修仙不是谁法宝多谁赢，而是谁更会够，谁更会算计。韩立能走到今天，靠的不是主角光环，而是每一次生死边缘的冷静判断。毕竟，在修仙界，活到最后的，才是真正的老魔。我是依循语，如果觉得文章不错的话，不妨点个赞，留下独属于你的印记。